思考有了深度，人生便有了高度。美国专栏作家芭芭拉·艾伦瑞克想研究一个问题：穷人为什么困在底层？他选择了6个城市，揣着$1000在不同地方、不同行业打工。他做过售货员、清洁工、老人服务等6种工作，每一份工作都吃尽了苦头。租破烂的房子，夜以继日的苦干，但不管怎么努力，他永远存不下来钱，看不到任何出路。最后，他终于明白，穷人吃的都是一些低级的苦，这使他们陷入了穷忙的恶性循环。生活的累与苦有千万种，无意义的苦只会徒劳地消耗一个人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20世纪90年代出现了一个新名词 working poor， 指整日奔波劳动，遭各种罪，却始终无法摆脱贫穷的人。他们就像一头被拴在石磨旁边的驴，干着比别人累的活，可最后只能在原地疲劳打转。巴菲特提起过公司一位财务的事情，他忙碌了一天后，等下班后还要去开3小时的专车，赚点钱来贴补家用。到了周末，他又去兼职各种小时工，从早9点一直忙到晚9点，直到深夜才疲惫的下班，第二天又要早起去公司上班。工作强度这么大，他1个月连1天都不休息。可这样的拼命并没有改善生活。巴菲特一针见血地指出，他只顾着埋头苦干，却从没想过提升效率和精进技能。苦未必是进阶之时，一直低头赶路，忘记抬头看天，就容易掉进人生路上的深坑里。我有个同学毕业之后进了一家银行，当起了柜员。他抱着吃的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的想法，一头扎进岗位中。上班时，他从早到晚应付着各种客户，有时忙得水都来不及喝一口。偶尔有休息间隙，就在死记硬背一些基本业务常识和各种工作流程。每天下班回家还要做点钞练习，手数的抽筋。对着镜子练习微笑，练得两腮发酸。练习五笔打字，噼里啪啦到深夜，逼得舍友来强制他休息。这样的努力的确让他深受领导喜欢。可是等几年之后，银行工作不再是香饽饽，他想换份工作时，却发现被套牢在这个岗位上了。他这才醒悟过来，点钞也好，熟悉基本业务也罢，是一个柜员该具备的能力，但不应该把全部的精力和时间都死磕这些没价值的事物上。如果当初借银行这个平台去琢磨金融互联网，去研究下新兴的业务，是不是会有更多选择？如果考一些含金量高的金融证书，未来是不是更开阔点？他追悔莫及，觉得自己把功夫下错了地方。就像媒体人古典说的，我们亲手搬砖，把自己围起来，勤奋却低效，挣扎却无路可走。说到底，吃苦受累不一定是向上的推力，也可能是向下的牵引力。作家张德芬把受苦分为2种，一种是无知的、无名的苦，这样的苦百害而无一利，让人得不到成长。另外一种是有觉知的苦，这种苦是改变命运、扭转人生的契机。很多人只吃前一种苦，他们无休止地重复着机械劳动，熬着最狠的夜，加着最晚的班，把1块钱掰成2半分开花，租最破烂的房子，吃最便宜的饭菜。可这些劳力的苦、身体的苦，不过是最低级的吃苦。稻盛和夫说过，吃苦真正的本质是一种自控力、自制力、坚持和深度思考的能力。苦有高低之分，吃一些高级的苦，我们才能有收获，人生才能被重塑。一位企业家问过自己一个问题，为何行业顶尖的人不到5%？直到他拥有一家超过10万人的公司，观察众多员工才明白，大部分人为躲避思考，愿意做任何事。然而真正懂吃苦的人，深入研究问题的根源，如此行动才能事半功倍。吴军在写《全球科技通史》这一本书时，并没有急着通宵达旦地奋笔疾书。
他花了很多的时间琢磨如何写好这本书。他思考的第一个问题是，为什么要写这本书？吴军看过很多关于科技史、科学史的书籍，发现都存在两个缺陷，要么就是晦涩难懂，要么分门别类介绍过细，更适合做参考书。所以他就想用科技视角串联历史，以能量和信息两条主线，系统阐述了人类文明的演进。他思考的第二个问题，要讲究素材的运用，不能什么素材都拿来就用。因此吴军有的放矢地学习了一些相关课程，不远千里与大学教授交流探讨，一个个底层问题列出，一个个去寻找最佳答案。他经常一个人案前冥思苦想许久，不断地推翻，不断地重建，直至把这些问题想清楚了。最后全球科技通史一经问世，便备受好评。吃高级的苦，就是要吃深度思考的苦。一个肢体勤劳而懒于思考的人，做事往往收效甚微，只能囿于底层。但若思考有了深度，人生便有了高度。美国计算机专家德雷福斯兄弟俩曾提出过一个德雷福斯模型，人们对一项专业技能的熟练程度可以分为新手、高级新手、胜任者、精通者和专家。一个人处于什么技能阶段，在社会上就处于什么层次。罗伯特·清崎曾提出一个概念，老鼠赛跑陷阱。我之前有专门的做过关于老鼠赛跑陷阱的影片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人们好似铁笼里的老鼠，小毛腿蹬得飞快，铁笼子轰隆隆地转，可第二天醒来却依然被困在笼子里。因为瞎忙，没时间停下来思考，没时间沉淀自己。这个世界从来不缺拼命苦干的人，但低级的苦让人麻痹，让人沉沦。只有那些有价值的苦，可以化为丰沛的能量，让人深深扎根，枝繁叶茂。明代冯梦龙《警世通言》中有一联对子：不受苦中苦，难为人上人。意思很明确，就是吃得千辛万苦，才能获得功名富贵，成为别人眼中所谓的成功人士。多少年来，有不少人一直这么认为，似乎吃苦就是人生的必修课。他们沉醉于体力上的忙碌，以此获得我已经很努力了的心理安慰。结果大多是一生都在吃苦，却没有成为人上人。的确，人活着或多或少都会吃些苦，但要学会选择性的吃苦，不要什么苦都吃。越吃毫无意义的苦，越会让你不敢争取自己想要的生活。因为你会有种幻觉，自己吃了很多苦，生活都没有好转，这已经是我的上限，我没有能力再获得幸福了。其实是你没有吃对苦。哈佛大学心理学教授在演讲时说，要成为上层，就要吃高级苦。高级苦就是能成就你的苦，能让你变得更有价值的苦。我们只有主动去吃这些高级的苦，人生才会更顺。以深度思考，吃脑力的苦。生活中你一定发现了，当你还在合租着房子，挤着地铁时，与你一同出发的伙伴已买房或买车，过上了你梦想中的生活。当你还在为五斗米费尽心思，买水果时算着是否超预算时，许多人早已实现了财务自由。这难道是因为你没有他们勤奋吗？不全是，他们除了拼命干之外，还经常深度思考，吃着脑力的苦。萧伯纳有这样一问：人生3万天，你有没有花3天去思考自己喜欢什么？很多人只顾埋头走路，却忘了去思考这条路通往哪里。我想去吗？到目的地有多少种方案？我在最优路线上吗？不假思考的努力，就像是一条随波逐流的船，你费尽了全身之力，却是白忙活一场。我有一个做文案的朋友，天天都在写文章，似乎永远写不完。我很奇怪，他为什么比其他写文案的人要忙？有一次忍不住表达了我的疑问。他说，我的成果确实没有几篇，但每一篇我都要修改好几遍，有时都改了10几遍。我说他对自己的要求太高，他说是因为领导总是不满意。我问他哪里不满意，改哪里就可以了，何至于改那么多遍？他说领导只说写的不对，没告诉他要改哪里。
我很纳闷，那你跟他沟通，找到问题在哪里，然后思考怎么改，再动手改不就好了？他疲惫地回道，哪有时间？事情这么多，有这时间都写完一篇了。结果就是一次又一次没有思考、没有目标的无效劳动，不仅耗光了精力，也让他失去了热情。刘慈欣在《三体》中说，如果说有上帝的话，人类一思考，上帝就发笑；如果人类不思考，上帝连发笑都不屑于。思考未必能思出我们想要的人生秘籍，但不思考的人生，犹如《爱丽丝梦游仙境》中的爱丽丝一样，站在十字路口，却不知道自己要去哪里。这时候的你，不管走哪条路都是一样的，都没有意义。思考是一切工作的前提，没有思考就去行动，只能使一切陷入无序。工作和生活需要救火队员，但更需要未雨绸缪，防患于未然。想要一切顺利，就要主动去思考，提前吃脑力的苦，才能避免吃更多体力的苦。二、克制忍耐，吃自律的苦。自律这个话题，在网上的热度总是不减，随便在哪一搜都是好几个相关话题。自律的重要性已经深入人心，但很少有人能够做到。20世纪80年代，中国打工女皇吴世红是一家社区卫生服务站的护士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她看到 IBM 中国的招聘信息，不甘平庸的她立刻投递了一封求职信，很快收到了英语笔试通知。由于她长期坚持学习英语，很顺利便通过了。但接下来的口语考试让她犯难，她学的是哑巴英语，只会写，不会说。为了抓住这个机会，她立即报了一个口语培训班，并给自己规定每天背500个单词，学50种句式。除此之外，她利用工作和生活中的一切机会，主动跟外国人交流，练习口语，最终通过了 IBM 口语考试。通过口试之后，她才知晓这项工作还有可能涉及打字，还要会打字。回家之后，吴世红立即借了200块钱买了一台打字机，开始疯狂地练习。有时他练得连筷子都拿不稳，但他依旧没有停下来。就这样，他以最快的速度练成了打字技术，最终被 IBM 录取。他依靠自律，成功地为自己争取到了想要的生活。这归功于他的自律，做好随时抓住机会的准备。无独有偶，厉害的人都在吃着自律的苦。相声大师侯宝林年少时为了养家糊口，拜朱阔全为师，学习相声。为了学习，他每天天不亮就溜嗓子，练各种京剧表演程式。他还会固定跑到一些小场子，去听人家如何说，回来后花1-2个小时去练习，去模仿。后来即使小有所成，侯宝林也不敢有丝毫懈怠，曲不离口，书不离手，几年如一日地坚持着。因为死磕技艺，侯宝林最终成为相声史上里程碑式的人物。路虽远，行必至。每天3公里，每周1本书，每月1次公开课。你的自律可能短时间看不到什么变化，但日积月累，能量巨大。自律的苦值得吃，更要主动吃，坚持吃。3、读书学习，吃寂寞的苦。看到网友发微博说，我喜欢吃读书的苦，我也知道刷短视频更好玩，更有趣，更解压，但是如果沉迷其中，会浪费更多的时间和精力，我不喜欢这么堕落的自己。时至今日，读书的重要性已被很多人认可。多少父母为了孩子能够上好的学校，绞尽脑汁地争取学区房，有的甚至为此离婚。多少孩子因为读书没读好，失魂落魄，又有多少孩子因为太专注读书，患上心理疾病。读书这么难，我们为什么要吃读书的苦呢？有人说，你读过的书藏在你的气质里，藏在你的格局里。你读过的书就像小时候吃饭一样，在不知不觉中已融进你的血肉里，助你成长，融进你的思维里，影响着你的人生高度。曾经一封中科院黄国平博士写的致谢信上了热搜。他在信中说，我走了很远的路，吃了很多的苦，才将这份博士学位论文送到你的面前。黄国平从小家境贫穷，靠着钓鱼、抓黄鳝、
养小猪仔、出租水牛等，凑学费读书。他光脚踩着滚烫的地面过完了夏天，穿着单薄破旧的衣服过完了冬天，穿着淋湿的衣服上课更是常有的事。苦吗？很苦。但黄国平从不怕苦，学习的进步是他最大的乐趣和动力。他很清楚地知道，只有吃读书的苦，他的未来才能少吃苦。最终，他凭着毅力如愿进入中科院深造，在腾讯人工智能实验室工作，继续向高峰攀登。一个人的成功与他读书多少是密切相关的。看过一个节目，节目中的许多孩子年纪轻轻就放弃了读书，进入工厂工作。他们每天在闷热的厂房做着重复不断的工作，汗流浃背，吃着没什么油水的饭菜，工作将近11个小时。睡觉挤在8人一间的宿舍里，想要洗澡还得排队。采访中有一个男孩说，以前觉得上学辛苦，没想到打工的生活更苦。吃不了读书的苦，就得吃生活的苦。早早离开校门的孩子们，没有学历，没有背景，做的最多的工作就是从一家工厂换到另一家工厂。他们的生活极不稳定，收入也不稳定，还随时面临失业。很多人在遭遇过生活的困顿、命运鞭子的抽打后，才真正读懂了那句话：不读书就会一点点丧失生活的选择权。微博曾发起一个调查，人生10大遗憾之事排在首位的，就是年少时未能考入好大学，以致此生碌碌无为。在该读书的年纪选择了安逸，只能换来一生的卑微。日新月异的社会，只在年少时读书，早已不够支撑我们到生命的终点。终身读书学习，乍一看觉得可怕，但人生所有的学习和修行，只为在更高的地方遇见自己。如此，又有什么值得难过的呢？对于许多人来说，生活的舒适区是一个安全的避风港，但它也可能是困锁个人成长的枷锁。士兵突击中的许三多用简单而朴实的话语道出了这个道理。舒适这个看似美好的状态，实则可能是通向滞涩、停滞和失败的开始。当我们沉浸在舒适区时，往往会放松对自身的要求，停止前行的脚步，甚至在不知不觉中丧失了拼搏和进取的精神。回顾过去，曾经那个憨憨的许三多，透过屏幕传达给我们的，不仅仅是一个士兵的坚韧和担当，更是对生活的深刻理解和哲学思考。现在，当我们身处困境，面对选择时，许三多的话语仿佛变得愈发清晰和有力。生活不会总是一帆风顺，但只有勇敢面对，主动吃苦，我们才有可能找到通向成功的道路。吃高级的苦，意味着愿意接受挑战，勇于突破自我，不断提升和完善。这是一种积极向上的态度，也是实现自我价值和掌控人生主动权的必要条件。与低级的苦相比，高级的苦更加具有挑战性和价值，它能让我们不断成长，拥有更多的可能。最终，当我们回首过去，会发现那些曾经的努力和坚持，成为了我们人生道路上最宝贵的财富。正如许三多所说，不应该让自己太舒服，太舒服了会出问题。而只有不断的挑战自我，才能在这片广阔而多彩的人生舞台上，演绎出属于自己的精彩篇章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